员知道说保密跟保存的这个差异吗？但即便是保存，那也应该可以公开，让外界知道，更应该接受国会的监督。我想这就是黑箱陈时中的遮羞布。在重炮抨击，蒋万安近日猛攻疫苗采购合约内容被遮蔽2/3，蓝营把保存跟保密画上等号，紧咬绿营黑箱。但陈时中早已解释多遍，没有国家直接去公布单价的啦。就说这个东西不是不能公开，但是你还是有合约相关的关系在嘛。蒋万安一边打疫苗合约，另一边拼选情，抢攻支持度偏低的青年族群。25号召开首场政见记者会，推出3大政见，包括生育金双倍、私幼年补助将提升到5万元，北市社宅扩大运用，优先给生2胎家庭，抢攻亲子票，意味浓厚。当时郝市长提出祝你好运专案，是差不多维持在接近3万的新上人数，但是到柯市长接任之后，我们看到这个曲线新上人数不断下滑。而第一场政见会地点选在内湖也很巧，因为蒋万安在港湖民调原本就叫其他区弱势，但现在又传出蓝营北市党部民调出炉，对手陈时中赢过黄珊珊，冲到第1名。不过谈到民调冲高，陈时中倒是平常心。因为我咱唔捌民算过嘛，民间都较无管，个人迄个议员较了解。年底选战逼近，过去都在脸书曝光政见的蒋万安，这回大动作端出政策牛肉，也令外界好奇是否因为选情的确不乐观。3立黄大鹏、陈海洲报道。